麻辣海鲜火锅，我先来口鱼。今天咋挺这么早啊？起来了。你整啥呢？弄笼子，专门抓漂亮鱼的。走吧，咱现在去试试。今天我们准备划船去营地前面的一个石头小岛放置鱼笼，听说那里经常会有大货出没。马上就要到了，就在前面了。由于距离并不是太远，不一会儿就抵达今天的目的地。咱们就把鱼笼下在这儿吧。好，好。趁着等待的时间，我们再下水搞点海鲜。田波，我跟你一起去。刚来到水下，便发现一条石斑藏在石缝中，但由于鱼叉被放在了船上，只能抓一些螺。不过这里的塔螺还真是大，而且数量极其多，根本不用刻意去寻找。可能是很少有人来这里，所以这里的资源格外的丰富，每一次潜入水底都能收获几个，一个接着一个，短短几十分钟就让我收获满满。由于抓的太多，我准备先将它们放在船上，顺便回去拿鱼叉把刚才那只石斑也带回来。下来玩啊，这水可清了。对啊姐，下面可有意思了。再次潜入水下，竟然看到了远处有一个小黑影蹦蹦跳跳，迅速上前追赶，才发现原来是一只龙虾，果断出手将其拿下。而刚才那条石斑竟走出了洞穴，在我面前大摇大摆的晃动，没办法，只能将你一起带回家。这时一条小黑鱼在我面前游动，好像在为我指引方向，跟着它游动的方向前行，才发现这才是你们的老家。密密麻麻的鱼群在我的眼前晃动，好像在争先恐后的选美，看看我的鱼叉到底花落谁家。于是我潜到石缝下面，瞄准出击，一击必中，直接收入囊中，一条接着一条，不一会儿就让我收获满满。在回去的途中又发现了很多螃蟹，一走一过就收获了几只。看来人迹稀少的地方资源真的是太丰富了，今天又是一个满载而归。这就是今天所有的收获了，咱们来一道不一样的美食。水开后放入辣料和一大把干辣椒，开了麻辣海鲜火锅，所有海鲜全给它下里。先来条鱼，这就是在户外吃饭，因为食材的新鲜，既简单又美味。所有的海鲜一股脑的放在锅里煮开即可食用。哎呀，真香啊！我先来一个。哎，等会儿，来个面饼啊！你得有主食。麻辣海鲜火锅，我先来口鱼。这么好吃吗？我来个龙虾。香辣，哇，你看这螃蟹里面全是膏。这麻辣味的海鲜确实不错。哎，对了，今天下的鱼笼你咋不拿回来呢？今天刚下，能有鱼吗？这鱼笼最少得放两天以上，等明后天再去拿。哎，你说那么大的鱼笼能抓到啥啊？那么大笼子不好说，等明后天去收一下就行。希望能有大鱼。哎，还有一个啊，以后你少等恶作剧，你前两天就那恶作剧在台子底下吓唬我，没把我跟姐吓死。就答应了。